就在那些你打开，你就脚头打开，当门中了，真冻着了。不用在外边扔了。这是多少？多少？60分的。啊。糖葫芦。葫芦慢啊。葫芦肯定慢。好了。配一下啊。这个最大。啊，1220。1220。好吧，葫芦啊。那可吃你们这样放？啊？可吃不是哪样放？两种都可以放。都可以啊。都可以放。这个还得葫芦。不行，我这个我给你做了。然后呢？哦，两边同时的呗。那是可以。哎。这个不是这个能放进去。怎么弄啊？那我用葫芦对。我们到122的，我到122，我们到122的，我到160的。啊。因为到160有点壮。看这个地方，在这刚好是来吃。